二十世纪七十年代后期，中国考古工作者在陕西临潼县骊山秦始皇陵东边发掘出了大批的陶质兵马俑。考古工作者在那里一共挖出了三个兵马俑坑。一号坑面积为14260平方米，大约有6000几个士兵俑，是个步兵军阵。二号坑是一号坑的东北侧，面积6000平方米，有900几个士兵陶俑和470几匹陶马，还有89辆木质战车。三号坑是一号坑的西北侧，面积520平方米，有64个武士俑手执武器，列队保卫一辆四马拉的战车。战车上企的是指挥作战的军队统帅，车后还有四个军吏跟随。这些兵马俑有极高的艺术价值，他们与真人和真马真车一样大小，造型生动，精工细作，连色彩都还保留着。这就证明了2000多年前中华民族已经拥有了高超的制作工艺。因此国际上一些著名的历史和考古学家将秦始皇兵马俑和埃及的金字塔等公元前三世纪的七大奇迹相提并论，称它为世界第八大奇迹。